好听，跟大家分享一下，就是我们要如何涂这个威力头。好，这个就是天宫里面最有名的人偶威力，可能是因为有一台吉普车叫威力吧，那大家就习惯叫做威力，这个人偶叫威力。好，它非常的百搭，可以运用在各种的车壳上面。其实涂威力头并不会很难。哦，真的比较难的是像涂这样的军事人偶啦，或是像这样的女生。哦，那它就要用到非常干净的颜色。哦，那基本上像涂威力头的话呢，那请你千万不要直接用这个颜色 XF15。就是所谓的肤色，如果你单纯用这个肤色去涂威力头的话，它看起来就像原厂你买到，我们说 RTR 的威力车的话，好，那个肉看起来会很可怕，很像那个金童玉女。好，那我的做法是，我会用 SF15， 然后 X6。还有这个 XF9 暗色就用 XF15 挑 XF9、那亮色就用 XF15 挑这个 X6、这个颜色挑上去脸会看起来比较有血色，而且大家有一点就是说不用怕威力头会脏，因为它就是个赛车人偶，所以它的脸没有很干净，其实反而是比较正常的，你把脸弄得很干净反而是不正常的。那还有这个东西是要准备，就是这个稀释溶剂。如果你直接用这个沾上去来涂，其实很容易失败的，因为它到后来变得很粘稠，所以要用这个稀释溶剂。那我的做法会用两个小碟子，这个拿来沾，这个就是你调颜色的时候放在这边做调色用的。那现在有一种东西很方便，就这种麦克笔，这个天宫有在卖，但是比较贵，那大家可以去美术社买这种 Copic 的麦克笔，它前面是软头的，所以很适合用来涂一些比较细部的地方。当然如果没有这个也可以，你直接用这个颜料稀释，其实涂上去也是很方便的，只是因为现在有这种东西，但是你也不能完全依赖它，因为它是透明的。如果当你碰到人偶，它不是这种白色底的话，这个就不大派得上用场了。OK， 好，接下来我们现在就开始来着色。那我会用这支很浅的浅灰色，好，来画这个威力的眼睛白色的部分。画上一点淡淡的颜色，还有这个它的内衬，头套内衬。好，接下来是用这个 C3 再深一点的灰色。这边涂出去是没有关系，因为到时候这个地方整个我把它涂一圈黑的，橡皮的部分。给它一点阴影，白色的东西它会有一些浅色的阴影，它不会是全白。好，再回头来，再用 C3 再把颜色刷均匀一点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涂眼球的部分。因为这次我要用在新的 Headex 上面，所以我把它涂成了白人，就是蓝眼睛。眼球部分要这个浅浅的粉红。
红色，眼球其实这样才带一点点血色的感觉。欸，它不是全白的，你不能用全白去画它。好，接下来蓝色。蓝色就涂那个眼球的部分，外国人他有很漂亮的蓝眼珠，蓝色。因为它这边是软头哈，尖尖，其实它很好用。我还是要强调，因为刚好这个威力头它的底色是。白的，那你才可以用这种麦克笔的方式来做。好，那他们蓝哈会泛一点点这种灰绿色的感觉。好，这样他眼球部分就差不多了。好，接下来开始上色。笔尖沾一点点稀释溶剂，好，先把最浅的颜色挖出来。好，再调点暗色，一点点就好。好，接下来调点这个扎流。呈现这样，那等它干了之后再上第二层，在它稍微干燥之后，那我们要做第二阶段，就是我们要把人偶的暗面稍微加强一下，就好像化妆一样，这样可以加深它的轮廓。它的眼神看起来更深邃，更有精神。接下来我们调一些亮色，好，把受光面画出来。最后才是铺成薄薄的一层橙色，这时候整个脸会看起来比较有血色的感觉。细的颜面笔，修饰一样，这边眼睛这个部分再做强调。这样已经完成了。那希望这次的着色分享可以对大家有帮助，谢谢。